我们大家帮我们填写一下啊，再再拜托一下。第一件事情，第二件事情呢，到台湾之后，麻烦各位拿到行李之后，来跟我说声拜拜，好吗？我要在行李转门旁边等着，等着各位。各位呢，拿到行李之后，确认一下行李没有问题啊。如果有任何问题，马上跟我说，我要在机场里面帮各位解决。我要等各位贵宾都走了之后，行李都没问题之后，我才会离开行李场转盘出海关。但因为你不但出了海关，你再跟我说你行李有状况的话，就会比较麻烦处理，啊，就会比较麻烦处理，在里面会比较好处理，啊，比较好处理啊，就不用等他 OK 了有空才出来帮你处理，在里面呢，我们就可以马上处理 ，OK。所以你的行李收据一定要收好，你的登机证两张都要收好，因为你等领到行李之后，没有什么任何状况之后呢，你离开了机场，你再把它处理掉 ，OK， 不要马上就丢掉。因为上次有客人也是，他没有检查行李，然后呢拿到了行李之后呢，他就急着走，而且呢，我觉得他动作太特别快，平常走行程没发觉他动作很快，他那天一拿到行李，马上把那个托运行李那张条子马上撕开，马上丢掉，然后出去外面之后呢，我准备要离开机场了，他才打电话跟我说他行李破了，但是呢，他行李上没有行李贴条。他也没有登机证，他也没有行李收据。我说我这个我只。